如果回到八年前，你还会跟我分手吗？像一场梦啊，误会堆叠的年华，我们一不留神就搁浅了步伐。林夕一直都是一个唯成功论的女人，他觉得我配不上他。才好用故意的谎话，目送你去往更远的天空飞吧。出国是你最正确的选择，也是最痛苦的。用重逢试探牵挂，时光如何表达思念你的语法。变了，果然是变了。是变了，我这世上有什么是不变的吗？我想知道，八年过去了，有些人会不会后悔？小总太执着。原来爱记得曾经的你。你说的没错，我对这份感情就是执着。承认吧，我心里放不下他。你越是逃避，越是证明心虚。我知道你还在乎我，小一成，林夕，能重新开始吗？是对的人，哪怕分开再久，转一圈还是会相逢。